OK，好。咁咧就因为有好多传统教会咧就觉得属灵恩赐主要喺灵命嘅更新啊，叫人悔改信主啊，能够教导啊、行政啊呢啲嘅比较，佢哋觉得比较即系冇咁超自然嘅恩赐。虽然佢哋咧就会讲到咧，虽然佢哋讲到呢啲咧都系超自然嘅恩赐嚟嘅。不过咧，就佢哋就唔系好认同咧嗰啲医治啊、赶鬼啊、行异能啊嗰啲嘅恩赐嘅。咁咧就我哋今次睇到哥林多前书十二章系好清楚咧，系讲到呢啲恩赐咧，保罗特别系列出嗰啲比较超自然嘅恩赐。这人蒙圣灵赐他智慧的言语，那人也蒙这位圣灵赐他知识的言语。又有一人蒙这位圣灵赐他信心，还有一人蒙这位圣灵赐他医病的恩赐，又叫一人能行异能，又叫一人能作先知，又叫一人能辨别诸灵，又叫一人能说方言，又叫一人能翻方言。咁而保罗讲出呢啲恩赐咧，并冇讲到呢啲恩赐系会停止嘅，所以咧系恩赐终止论话，即系呢啲恩赐咧唔再停止啦，系即系。唔合乎圣经嘅，咁同埋咧喺马可福音十六章嗰度讲到咧，就系你们往普天下去传福音给万民听，信而受洗嘅必然得救，信嘅人必有神迹随着佢哋，就系、是、啦、所有信嘅人都可以有神迹喺福音传到普天下嘅时候，就系、是、新约时代啦。咁咧就同埋咧就讲出能够奉耶稣嘅名赶鬼。同埋咧，手按病人，病人就必好了。所以呢两处嘅经文咧，都系好支持今日我哋仍然有呢啲超自然嘅恩赐嘅。咁我哋睇一睇呢个内容吓，讲到咧就系有我想讲讲先，就系咧迟啲我哋会将逐样逐样解释嘅。不过而家咧，我哋呢几次咧系睇咗属灵恩赐嘅一啲经文先，即系有个大约嘅。观念，然后咧，我哋过得几日睇完呢啲经文之后咧，我哋就会去详细讲出呢啲呢几样嘅恩赐嘅。咁呢度讲到智慧的言语然后那人有蒙这位圣灵赐他知识的言语。咁智慧嘅言语咧，即系通常都系认为就系话。讲说话是有智慧的，即是能够应用到圣经的真理在人生命中，这个就是智慧了。即是譬如说圣经讲到不要发怒，但是怎样不要发怒呢？怎样应用出来呢？这个就是智慧了，将圣经的真理应用出来。怎样祈祷可以得力呢？圣经有讲到心灵诚实，但是怎样去祈祷得力呢？这个就是智慧，将圣经的真理应用出来。咁亦都咧係即係點樣幫助人靈命更新啊？呢啲或者喺當人有啲問題嘅時候，我哋點樣有智慧地回答咧？呢啲都係智慧嘅言語啦。咁咧，另外咧就係、是、第二樣咧，就係、是、知識嘅言語。嗱，單係從呢一個經文，我哋唔能夠判斷到底聖經所講嘅係唔係即係話喺圣灵的圈子里面咧，讲到呢个知识的言语、就是代表咧，就是有些人咧，佢哋会知道一些佢哋本来不知道的嘢，即系单系由呢个经文，我哋是不可以判断到的知识言语即系喺圣灵圈子，通常就认为咧，就是话佢能够讲出一些说话，佢本来不知道的是帮助佢传福音啊，帮助佢侍奉啊，呢些各方面的咁以传统教会来讲，他就觉得知识的言语就是说他很有圣经的知识还有有各样的知识，能够他讲的说话是充满圣经的知识能够讲出来帮助人的。即这个解释都是即一定有的，即知识言语一定包括这样东西的。但是到底包不包括说有些人他们祈祷的时候，他们会领受到别人有些某些问题，所以能够帮助他呢？咁单是由这个经文我们判断不到的。不过在
使徒行传第二章十七节嗰度讲到咧，神说喺末后嘅日子，我哋将我灵浇灌凡有血气嘅，你嘅儿女要说预言，少年人要见异象，老年人要作异梦。神咧要将佢嘅灵浇灌佢嘅仆人侍女，佢哋都要说预言。咁呢度咧系讲到咧，神系好想将圣灵浇灌喺所有血气。咁当然呢度系指到基督徒啦，所有基督徒都有圣灵嘅浇灌。而个结果咧，系佢能够说预言、见异象、作异梦。咁嘅时候咧，就即系包括神会赐俾人呢个恩赐啊，能够知道一啲佢本来唔知嘅嘢嘅，即系先知性都可以包括埋知道呢个人需要啲乜嘢，知道佢嘅问题喺边度啊，能够咧系帮助呢个人。咁所以无论呢一度哥林多前书十二章所讲嘅。包唔包括呢、这个知识言语？包唔包括知道人嘅问题呢？其实都唔系最重要嘅，因为由使徒行传二章十七节咧，我哋系知道咧系会包括嘅，即系神嘅恩赐咧系会包括人咧知道晒别人嘅事，或者有啲需要知道嘅事，帮助佢侍奉系会包括埋呢啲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即系喺呢度咧，我哋唔需要话争论，一定咧系。有呢个意思，咁我哋觉得咧系喺使徒行传二章十七节已经包括呢啲噶啦，咁所以呢度咧系唔系一定包括嗰啲知道别人嘅需要咧？咁呢样嘢系唔系最重要？不过咧，通常嚟讲，我哋都会觉得呢个系嘅，即系我意思，即系话，当我哋同人哋有啲人同我哋辩论嘅时候，佢话咧。这个包不包括一定是有这个恩赐啊，知道别人的东西啊，那我们就会说这个经文是不足够去证明有就是这个经文所讲的知识言语一定是包括知道别人所面对的问题，就是不是一定知道的。不过因为神话他会将先知性的恩赐赐给人，还有呢这一段经文都有讲到先知的作先知的，所以呢是即是这个一定是神呢是会赐给人的恩赐呢，包括是知道某个人的需要，然后呢将他讲出来的，是帮助传福音和呢建立人的灵命，帮助人得释放。那为什么我会这样讲呢？即是为什么我说从这个经文我们不能够绝对证明呢？因为根本的经文是不清楚讲出什么是知识，什么知识。咁啊，知识一定系包括对于圣经嘅知识啦，或者对于一啲处理事情人在呢个世界上要处理事情嘅时候，包括呢个处理事情嘅知识啦。咁系会包括呢啲。咁至于系咪包括其他咧，从个经文系冇一个绝对嘅答案。虽然我哋都会相信系包括埋知道别人嘅一啲嘅问题，咁但系咧，如果有人要同我哋辩论嘅时候，我哋就话从呢一句说话我们不能够绝对知道。这个就是说我们不会将一些我们不肯定的意念加落那个经文里面。即是我们会说呢，我会这么说的。我说知识言语是可能呢包括知道人家的需要，在祈祷的时候呢知道他的需要去帮助他。那我说是可能，但我不能够绝对知道。不过从圣经我知道神是会赐给人这个能力，因为神是赐给人作先知的能力的，所以呢我们就会知道神是赐这个恩赐。但是至于这个经文是不是有讲到就是这种知识言语就是这样解呢，我们不能够绝对去证明这件事的。这个就是说单是从圣经得到答案，即是不会加一些其他的意念下去。咁所以我话知识言语是可能是讲到知道人的问题和需要的时候呢，这个是一个可能的解释。我会说是一个可能的解释，我不会说这个是一个绝对肯定的解释。但我会说神是有赐这个恩赐，叫做什么名呢？可以叫做先知性的恩赐，也都可以叫做知识言语的恩赐。咁我希望大家都是这样，即是严谨的从圣经去找出经文的意思，而不是呢就说我想
佢表达呢个意思，我就加落去，一定要我哋啊，即系边啲地方我哋肯定嘅，我哋就可以讲呢啲。有啲地方唔肯定，我哋可以讲话，我哋话可能加个可能落去，可能有呢个意思。咁呢个就啊冇问题嘅，即系可能。咁知识言语系可能会包括知道人某啲嘅需要啊，呢个可能性系有存在嘅。咁所以我哋话可能。咁喺圣经里面其实有啲观念咧，系圣经冇绝对嘅答案嘅。嗱，点解我会咁样讲咧？呢、这个释经嘅原则，我希望大家都明白。圣经唔系将所有人会问嘅问题都全部答晒嘅。譬如其中一个问题，我到今日我唔冇一个绝对嘅答案，就系乜嘢咧？到底审判嘅时候，基督徒，尤其系我哋信咗主之后所犯嘅罪，会唔会样样供出嚟？咁点解我会咁样讲咧？因为圣经两样都有讲啊。咁到底个解释系乜嘢咧？我唔知道，到时我知道啦。点解两样都讲咧？圣经又话，凡人所说嘅闲话，当审判嘅日子必要句句供出来，就话人所讲嘅闲话咧，到审判嘅时候全部都供出嚟。咁咧即系话，亦都包括基督徒信咗主之后所讲嘅闲话啦。咁啊，圣经亦都讲到咧，神系按照佢本身所行嘅，或善或恶受报。咁咧，佢会按照佢所做嘅，或善或恶受报，即系话佢嘅善恶都可以系显露出嚟。咁但系同时，圣经又讲到咧，将我哋嘅罪踏在脚下，投于深海，即系咧，将我哋所有犯嘅罪咧，好似完全咧系抌晒咁样嘅。到底是不被纪念啊？即是会拿出来，即是神会讲出来，你犯过这罪，或者显露出来。然后呢，神就说我赦免了，即是不是讲了出来先，然后先赦免。为什么我这样讲呢？因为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一些罪，我们犯了，是觉得真的，我不应该犯的。即是这些罪呢，我真的觉得好丑怪啊！嗱，我用一个例子啊，譬如啊，两夫妻咁啦，两夫妻相处有时都会有啲唔好嘅意念出现嘅，就冇讲出嚟，不过心中有。譬如有时咧，一方咧就会喺度谂，佢真系衰啊，佢真系唔好啊，哎呀，我希望佢失踪啊，即系有时会弹出呢啲意念噶嘛。咁到审判嘅时候，咁佢个配偶话：，哇，乜你咁多次喺度讲希望我失踪噶？咁即系当呢啲神显露出呢啲意念嘅时候咧，嗰、那个配偶有呢啲意念嘅时候，即系觉得好丑怪。咁其实个个人都会好丑怪。咁到底系点样样咧？我系唔知道嘅。咁呢个就系我单系从圣经去揾答案，我唔会去即系去一路推话一定又系点样样嘅。咁咧就呢、这个就系、是。单从圣经找到答案，我不会，即我圣经没有讲的答案，我是只能够说可能，我不知道，即是说可能我们审判的时候，基督徒呢信了主之后所犯的罪呢是会显露出来，然后耶稣说我赦免你，也都可能呢不显露的，就神全部赦免了，那跟着呢就只是讲我们有些为神做了些什么，那我们最希望是这样。不过无论如何，我都要准备好，就是我们所有做的事、想的事、讲的事，所有不见得光的事，都可以到时被显露出来。那我们呢就真的需要好，真的小心我们的行为，因为有一天我们都会显露出有很多我们里面那些不好的意念，或者一些不好的行为。那就求主帮助我们去省察我们的内心。那我自己有这个意念的，就是说虽然我们现在住在一间屋里面，好像只有我们自己在这里，或者我们的家人在这里，但是我可以想象到审判的时候，间屋好像没有了个屋顶一样的，就全世界的人坐在那里围着，看着晒我们在家做什么，所有想的事、做的事、讲的事都全部显露出来。那我们应该有这个准备，就是我们所有做的事都会显露出来。我们就神啊，求你帮助我们所做的一切，我们都小心，我们想到我们所有一切都要在神面前显露出来的。所以希望大家都有这种这样的从圣经去分辨真理的心，就不要加一些观念进入圣经里面。
OK， 嗱，我今日咧系讲到呢度，咁咧大家有冇咩问题想问啊？关于以上我啱啱所讲嘅嗰啲熟能生巧，同埋关于释经嗰个原则啊，就系唔好加嗱，任何观念。牧师啊，我想问一问啦，譬如保罗话啦，我哋咧即系会被提喺云中啦，与主相遇啊，同埋咧与主永远同在。咁呢啲究竟系智慧嘅语言咧，抑或系智慧嘅言语咧，抑或系知识嘅言语咧？呢个启示啊，启系示啊，啦，系呢啲启启示啊，仲示，有约神启翰示佢，启神示启啊。示佢，将佢写出真理出嚟，呢个系唔同嘅领域噶。哦，即系佢嗰阵时讲俾嗰啲佢讲俾，譬如话睇下先，佢系呢啲佢系讲俾帖撒当罗时尼喺书加，信系写俾哥林多教会，不过亦都后来即系当然帖传撒俾其罗尼他加教会佢啦。系啊，咁样佢呢啲咧系佢讲出嚟，咁样佢系究佢竟讲出嚟，但系神启示佢，所以佢能够讲出嚟啊。咁神启示嗰啲会唔会系智慧咧，我觉得智慧好似高啲，都又系变成嗱，我嘅哋语唔好将佢呢个放埋呢个类别里面啦。言。佢智系慧帖嘅撒言罗语尼同加。启示系完全唔同嘅类别。虽然哦，启示系可以有智慧，系好有好多智慧，不过呢。启示就系圣经系神所默示嘅，个默示其实个字嘅意思系启示啊。有啲人以为咧默示咧即系神咧默书叫佢写出嚟，其实唔系嘅，即系系 inspired 喺英文就 inspire 就系启示咁解嘅，即即系系咧神就唔会默示智慧嘅语言，同埋唔会默示知识嘅唔系，语言。其实所有恩赐咧都系神所俾我哋嘅。不过我哋唔会将呢啲列为圣经嘅启示啊，因为圣经系神所启示嘅，系一个另一个类别啊。哦，即系唔即系我属哋于呢任个何人影收到片。信息，我哋唔会将佢列为圣经嘅。即系呢个唔可以。呢啲启示唔可以当系圣灵嘅言语啊！你意思啊？系圣灵圣所灵赐言嘅语，语言。圣灵同保罗讲，同埋圣经不同嘅作者所讲嘅圣灵启示佢哋，由佢哋写出嚟。咁但启系咧，示呢嘅。个同呢、这个同话我哋收到嘅某个人收到别人嘅情况啊，或者系一啲智慧嘅说话啊，或者各样嘅恩赐啊呢啲恩赐啊，同埋圣经所启示、神启示呢啲圣经嘅作者所写出嚟系不同类别。点解咧？因为呢个系。进入圣经嘅正典啊，系神向人讲说话嘅言语啊。神咧将呢一样嘅恩赐咧，呢样嘢特别咧赐俾嗰啲圣经嘅作者，特别将呢个信息传俾佢哋，由佢哋将呢啲信息写出嚟。咁呢个咧就系属于即系神嘅启示，就我哋就唔会话，譬如话虽然咧。人收到智慧言语、知识言语都系启示，但系我哋通常咧就唔会用，即系呢啲都系好似圣经咁嘅权柄啊，即系唔会将佢嘅权柄好似同圣经一样嘅。圣经嘅权柄系最高嘅，即系当然神系最高啦，但系咧喺人嚟讲咧，我哋系服在圣经嘅话语之下噶嘛。咁呢个咧就系、是、神所赐呢啲先知圣经嘅作者所写出嚟嘅圣经嘅说话，咁我哋就唔好将佢同埋我哋其他嘅恩赐收到嘅神嘅感动，就将佢列埋一齐咯。咁样，譬如耶稣咧，知道嗰个撒玛利亚妇人有5个丈夫咧，呢啲算唔算系智慧嘅言语啊？呢抑个或是意识嘅言语？呢个系如果喺圣灵嘅圈子咧，就呢个算系知识嘅言语，即系佢知道一啲关于个妇人嘅嘢咯。咁佢亦都系智慧嘅言语，因为佢用呢啲说话嚟到帮助呢个妇人咧去悔改啊，去知道耶稣系真神。智慧嘅原意会唔会比较熟灵啲嘅咧？知识咧，系唔啊，系一定熟灵会啲唔噶，会唔话系好噶。熟悉嘅都唔会？智慧只系应用知识，叫做智慧。
哦，应用知识，哦，系啊。实咗佢都系知识嘅。如果知识唔应用系唔得噶，即系如果你知识嘅应用，多数都会谂到智慧嘅，系咩意思？譬如个人佢，譬如讲到即系圣灵圈子讲到知识言语嘅解释啦，就系、是、话知道某人嘅事情啦，咁佢知道呢样嘢，佢讲出嚟，咁啊知识言语啦，咁然后咧佢能够将佢应用喺个人身上，点样呢个人咧点样应用去跟从神，离开呢啲罪，咁呢个就系智慧嘅言语咯。哦，明白明白，嗯，差唔多 OK。都好，要好小心分辨啊。啊，其实我哋唔使咁，唔需要咁小心分辨嘅，只要我哋譬知如道保罗，系圣啊，灵可以赐啲恩赐，我哋唔需要话，啊，咦，我而家啱讲嘅系知识言语，因为智慧言语，即系唔需要咁样去分辨嘅。哦系啊，保罗对于嗰啲工会嗰啲话，信靠神唔信靠人系唔应该嘅，咁啊吓，咪信靠即系话。顺服人唔顺服神系唔应该嘅，咁呢啲咧都算知识嘅，我都唔知，因为佢圣经分咗两句啊嘛，搞到我都好混乱。知识嘅言语同埋呢个智慧嘅言语，搞到我自己都好难嗱，分辨。你因为你咧好注目喺分辨系边一样嘢啊，其系啊，实咧好多时啲说话都可以两样都有嘅，哦，咁所明以白。你唔使咁刻意去分辨到底系乜嘢。嗯，保罗咧喺当时讲嘅说话，亦都系即系可以系神启示佢呢个真理，顺从神不顺从人是应系啦，当的，即系佢可以咧就系、是。啊，即系神俾佢呢个启示，咁佢讲出嚟呢个又系啊，即系我会觉得呢个系启示，同埋咧系可以话智慧嘅言语，就系佢智慧地应用咗圣经嘅真理咁样。嗯，都得。OK，好好，啊，好。好，仲有冇人有问题想问啊？我想总括一下，睇下有冇理解错。智慧嘅言语即系话佢好一个人咧系好熟圣经真理，然之后可以咧用呢啲嘢咧去到安慰人啊、劝勉人，同埋分辨。咁而知识嘅言语咧啊，咁智慧嘅言语有。会唔会系包含？可能系包含知识嘅言语。咁知识嘅言语咧，就系、佢可能在祈祷中知道嗰个人嘅需要。我有冇讲漏或者讲错？OK，嗱，你初头有一句咧，有一道咧，就有一句说话咧，就你就话佢啊，智慧言语就嗰人好识圣经。嗱，我想讲咧，智慧言语神俾人嘅时候，有时有啲人系好识圣经，不过有啲人唔系好识圣经咧，神都可以赐俾佢智慧嘅言语，佢能够讲出一啲说话系有智慧嘅。有时一个小朋友佢听到真理，佢好想应用出嚟，咁佢咧。譬如佢家人啦，又翻教堂嘅，但系咧就冇应用出嚟。咁呢个小朋友就话：牧师教我哋应该凡事信靠神嘅，应当一无挂虑嘅。咁咧就而佢父母咧当时系好挂虑、好担心啊。咁佢呢个咧系好似将圣经嘅真理应用喺佢。父母嘅对话身上啊，咁佢小朋友嚟啊，佢唔系好识圣经，不过佢知道咁多咧，佢都可以应用出嚟，咁所以唔使一定加上话好识圣经。嗱，当然啦，如果有全备嘅智慧嘅言语咧，咁呢个人系应该好识圣经嘅。咁其他嗰啲你讲啱嘅，唔该，牧师。好，OK，仲有冇人有问题想问啊？嗱，我哋一齐起身吓，放松个人，爱慕神，渴慕神。嗱，我想讲一点咧，就系咧。有时有啲人咧，佢哋祈祷经历好多嘢，有啲又见到耶稣啊，有啲又为人祈祷都见到耶稣啊。咁咧呢样嘢咧，我哋即系呢个系礼物嚟嘅。如果有呢个恩赐系好好嘅，但系咧我哋唔使注目喺某一个恩赐，因为圣经讲到呢啲恩赐咧都系圣灵随己意分俾各人嘅，系圣灵随佢嘅意思，因为佢嘅意思系有神完美嘅计划分俾各人。咁有啲人系真系好强呢方面嘅恩赐，譬如好似我自己咁啊，我为啲人祈祷，试过有人即刻见到耶稣，见到天使，即刻咧，后来有人咧亦都上天堂，
但我自己呢啲经历一啲都冇嘅，即系我自己完全冇嘅。我都想有啊，但系我始终系冇嘅。但我收到神嘅教导，咁呢个咧就系每一个人嘅不同啊。亦都神系教导我哋知道，俾我哋知道，我哋咧每个人嘅恩赐唔系，即系唔会有一个人乜嘢恩赐都有晒。神已经俾我好多各样嘅恩赐，神咧就唔系将所有恩赐俾我，免得我好似觉得我自己搞掂噶啦。是教导我，我们需要对工一起。有些人呢，他们领受神的恩赐呢，那些领受信息比较强的，那我们可以一起配合。所以呢，大家呢，如果你说，哎呀，有些人说，哎呀，我收不到神的信息，觉得很大件事，其实我们不用觉得很大件事的。我们有什么恩赐就用那些恩赐就可以的了。好，我们一起起身祈祷下。真系天父，多谢赞美你，感谢赞美你，因为你系赐恩赐俾各人嘅，呢啲恩赐系足够让我哋使用在圣工上去祝福别人嘅。求主帮助我哋同你有密切关系，当我哋同你有密切关系嘅时候，神就越能够将各样恩赐赐俾我哋。当我哋越系爱神嘅时候，越系亲近你、遵从你、做你所吩咐嘅事嘅时候，你就更加乐意将各样嘅恩赐赐俾我哋，帮助我哋。更加被神使用，求主帮助我们渴慕切慕属灵的恩赐，尤其是建立教会的恩赐，建立基督徒的恩赐。多谢天父，赞美天父，感谢天父，神你是满有恩典慈爱的，我们享受你，我们感激你，我们深信你必然将各样恩赐赐给我们，我们什么都不需要担心，什么都不需要忧虑，神你必然凡事祝福的。多谢天父，赞美天父，感谢天父，哈利路亚，多谢耶稣，感谢耶稣，有神万事足。当我们听你的说话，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不要效法这个世界，心意更新而变化的时候，我们就能够测验神的善良、纯全、可喜悦的旨意，就能够进入神的完美计划。这个完美计划也都包括恩赐的。主求你帮助我们去真的将身体献上，不要跟从这个世界。而心意更新改变，被你更新改变我们的生命，全心去遵从你，我们就能够逐步逐步得到神你的各样的供应和各样的恩赐。多谢天父，感谢耶稣，感谢耶稣，求主帮我们看得到，原来我们听完神的话是最好的，我们遵从神是最好的，我们全心遵从神是最好的。多谢天父，感谢耶稣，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求主帮我们放低啲烦恼重担，所有重担都放低晒。哈利路亚，多谢耶稣，多谢耶稣，感谢耶稣。哈利路亚，求主帮我们放松自己，整个人呢完全交给神，神呢就能够更大的祝福我们。感谢天父，赞美天父，祈祷奉主耶稣圣名。